刚刚我发现一个小错误哦，就是第一季到第四季哦，刚刚漏这个地方应该不是平均，是总计哦。那怎么样修正？第一个一样把一到四季全选哦，按序的键，然后把一到三月的地方看资料先 delete 掉哦，或者是你不 delete 直接盖过也可以。然后呢，我们一样。选择自动加总，不用再选平均了，应该是直接加总就可以了。它会自动帮我把上面的资料加总下来，OK 哈，就改完这样 OK 了哈。因为我刚回头又看了一下那个题目啦，因为有的时候啊，你做的时候可能好像做蛮顺的，但是回头一比较，可能验证一下，发现好像有地方做的跟题目要求不一样的时候，那你就要记得把它修正。啊，如果这样修正哈，